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瘦子，今天要来讲我身上的刺青。第一个刺青是我小手臂这边有一个海盗船。其实这个刺青是我差不多在刚组兄弟本色的时候，那时候兄弟本色要出去巡演，就有点像是一个纪念吧。就是海盗船就意味着我们要一群海盗要出去寻找我们的宝藏，然后海盗船旁边有个灯塔，就是希望你找到宝藏以后满载而归，然后可以找到回家的路。再来就是我这边有一个汽车镶片的图案，上面写着 YSG， 其实就是我第二张的 mixtape Yellow Smell Good， 就放在你的腋下汽车镶片下面，然后你的腋下就会香香的。这样本色是我一直以来的公司，算是我的恩人，也是一个大家庭这样子，然后我觉得想要把它刺在身上。我耳朵后面这边有两个小的裤头，然后一个是 Biggie， 一个是 Tupac，然后他也是我两个我很喜欢的饶舌歌手，他们两个都挂了。然后因为听音乐嘛，戴着耳机，就希望他可以跟我一起做的音乐在耳朵后面这样。NJF 安杰飞应该蛮多人都知道，就是我的服饰品牌，这是我第一个跟我从小一起长大的兄弟一起创业的一个品牌，然后想要纪念我们一起共同创造的一个东西这样子，所以这是个精神层面的，这不是一个品牌迷失，好不好？所以大家多去支持我的衣服，不要拉倒。